在广州，正宗的海南餐馆不多。今天我们过来广州机场路海南城这一家试试海南菜。这里摆放了好多当季新鲜的食材，摆的最多的就是海南来的椰子。快过年了，餐馆的门口摆了一盆菊，表大吉大利。这里还有一棵桃花，桃花盛开代表生意兴旺。过年的时候，盆菊和桃花在广东最受欢迎。这一碗是海南捞粉，海南粉比较细，所以拌的料非常入味。海南椰子糕，海南文昌鸡粥。这碗粉里面加入了油炸花生米、炒芝麻、豆芽、葱花、牛肉丝、香油、酸菜、香菜和竹笋等。海南文昌鸡粥用新鲜的海南文昌鸡熬煮而成，鸡肉的分量非常的足。海南粉的配料非常的多，吃起来非常有层次感。与桂林米粉和云南的过桥米线相比，海南粉也有它的独特之处，也很好吃，但不知道为什么就是火不起来。在广州能吃到海南粉的地方很少。好多雞啊！海南文昌雞粥，呢次啲料真係咁鬼足嘅嚇。海南城的老板在他读大学的时候是读体育专业的，也就是体育生。毕业之后没有从事体育工作，反而开了餐馆，经营得非常成功。在广州，如果想吃海南菜，这一家最出名。啖啖雞肉。海南文昌鸡，它的蘸料里面都加入了清新的小柠檬，特别的酸甜开胃。海南文昌鸡的个头不大，皮薄肉爽，身瘦肉甜，皮肉之间的脂肪少之又少。生炒池菜心，冬天的青菜特别的甜。鹿鹅，鹿就是煮的意思。鹿的时候用猪喉酱、八角、桂皮做好酱汁，鹅肉边卤边入味，直到水分慢慢收干，酱汁能挂得起来才算够味。清蒸珍珠斑。这碗不是普通的米饭，这一碗是鸡油饭。普通的白饭里面加入了文昌鸡的鸡油，特别的香。椰子糕里面都是切碎的椰子，软糯香甜。这一顿吃了327元。还有很多特色的海南菜品没有点，下次再来。